这两天，地处天山深处的赛里木迎来了一年中最美的季节，环绕赛里木湖万亩草原呈现出翠绿色，马群在草原上悠闲散步吃草，远处山脉被深绿色的雪岭云山覆盖，山脚下湖水碧蓝，映照着蓝天白云，共同构成了一幅天山深处夏日牧歌美景。